老师，哈哈哈哈，因为他说要蔡老师360度。蔡老师，就希望你可以答应我的小小的要求。哎，等等，去你大哥，不要管我叫蔡老师，管我叫庆哥哥。庆哥哥，你好。啊，那个亲一下，亲哥哥。哦，庆哥哥。对。你希望有什么要求啊？哦，他呢就想你去送一个祝福给他。哦。他说他得到祝福就很幸运。真的？嗯。那我得先问问，我这个祝福要送给他的话。你先说我对你好不好？特别好。嗯，那志斌给我提什么要求，我都满足你。哦，谢谢。大哥说，现在我们就要给阿桑去送祝福。阿桑，对，我要把我所有的祝福，365个，我们一起都给可爱的阿桑。啊，好开心。全程在那里看到，可不可以发给我？可以。再看一次，等等，治病。嗯，管我叫亲哥哥。蔡老师太可爱了。亲哥哥，国庆节快乐！祝你每天都快乐，365天都快乐。是我们出道的第一首歌曲，我们希望大家动起来，可以站起来吗？对啊，坐那么久了，大家就跳起来吧！您爱暗恋补习社送给你们。